สวัสดีครับ Ben นะครับ大家好我是 Ben 欢迎回到泰语构句练习这一集要跟大家介绍的是 did did 好那这个字虽然 短短的但是它也有非常多不同的用法跟意思那我挑出了四个我觉得比较常见的用法第一个是发动或是安装的意思第二个是卡住或是连在一起的意思第三个是成瘾或是沉迷那最后一个是感染或是罹患的意思好那按照惯例我们就从例句开始看好 did 的第一个意思是发动或是安装但我觉得不用拘泥于这个意思大家如果觉得拼起来不合理的话你就只要记住我红色标出来的字一起记就可以了好第一个例句选的是考ยังไม่ได้ติดต่อมาเขายังไม่ได้ติดต่อมาเขา是男生或女生的他ยังไม่ได้是还没有做某一件事大家可以直接全部一起记ยังไม่ได้ติดต่อ是联络的意思好所以整句应该很好理解เขายังไม่ได้ติดต่อมา他还没有联络好第二个例句是หลอดไฟไม่ติดหลอดไฟไม่ติดหลอดไฟ是灯泡的意思那ไม่ติด我说了第一个意思是发动的意思嘛或是安装在不同的句子里会有不同的意思好所以在这边หลอดไฟไม่ติด的意思就是灯泡不会亮好所以这个是ติด的第一个用法接下来 did 的第二个意思是困住、卡住或者是连在一起的意思选的例句是กรุงเทพรถติดทุกวันกรุงเทพรถติดทุกวันกรุงเทพ就是曼谷的意思รถติด相信大家都非常清楚这个字รถติด就是塞车的意思那ทุกวัน是每天所以整句应该很好理解กรุงเทพรถติดทุกวัน曼谷每天都塞车下一个例句是จริงๆแล้วเป็นคำพูดติดปากคนไทยจริงๆแล้วเป็นคำพูดติดปากคนไทยจริงๆแล้ว是其实老实说เป็น是是不是的是คำพูด呢就是说出来的话那ติดปาก是什么意思Dick 是困住连在一起的意思嘛那 bark 是嘴巴所以 computed 吧合起来就变成口头禅就是你一直说一直说那困胎是泰国人那整句什么意思呢静静来哦本 computed 吧困胎其实这个词或是老实说这个词是泰国人的口头禅好下一个例句是เขา ติดคุกมาเป็นเวลา20ปีเขาติดคุกมาเป็นเวลา20ปีเขา是男生或女生的他ติดคุกติด是困住卡住嘛คุก是监狱监牢的意思所以ติดคุก合起来就变成坐牢เป็นเวลา20ปีเวลา是时间那20ปี就是20年所以整句大家猜得到吧เขาติดคุกมาเป็นเวลา20ปี他坐牢20年了下一个例句是ผมกำลังติดงานอยู่ผมกำลังติดงานอยู่ผม是男生用的我กำลัง什么什么อยู่其实就是什么什么อยู่就是正在做什么什么的意思ติดงาน困住卡住งาน是工作所以卡在工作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在忙工作正在工作的意思好那整句ผมกำลังติดงานอยู่就是我现在正在工作我现在工作很忙的意思好下一个例句อ้างว่าไม่ว่างติดธุระอยู่อ้างว่าไม่ว่างติดธุระอยู่อ้างว่า呢就是宣称那你通常用这个字的时候有一点就是你不相信那是那个人自己说的他宣称他说但你可能不是那么同意或是你不相信
麦旺，麦是否定的不，旺是有没有空，所以麦旺就是没有空。ติดธุระ，ติด一样是困住卡住，ธุระ是事情或者是生意，那อยู่就是我刚刚说的กำลัง什么什么อยู่正在的意思。好，อังว่าไม่ว่างติดธุระอยู่的意思就是某一个人说他没有空，有事或是他在忙都可以。接下来下一个例句是สถานที่ท่องเที่ยวในไทย ที่ติดอันดับโรคสถานที่ท่องเที่ยวในไทย ที่ติดอันดับโลกสถานที่是地点的意思，ท่องเที่ยว是旅行或是观光，所以สถานที่ท่องเที่ยว大家可以合起来一起记，就是观光景点。ในไทย，ใน是在什么什么里面，ไทย就是泰国。好，所以สถานที่ท่องเที่ยวในไทย就是泰国的观光景点，或是泰国里面的观光景点都可以。T 补充说明或是修饰前面怎么样的泰国观光景点呢？ Did andap law did 是卡住， andap 是等级或是层次的意思。那 law 是世界，所以它能够排在世界的等级，那就是我觉得中文可以翻世界级。那整个名词片语是什么意思呢？สถานที่ท่องเที่ยว ในไทย ที่ติดอันดับโลก就是泰国世界级的观光景点。好，以上就是ติด的第二个意思，卡住、困住或是连在一起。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ติด的第三个意思。例句给的是เพื่อนติดยาเลิกไม่ได้เพื่อนติดยาเลิกไม่ได้เพื่อน是朋友，第三个意思是沉迷上瘾的意思，那鸦是药或者是毒品，所以抵押就是毒品成瘾，吸毒都可以。乐没带，那如果跟毒品一起用，乐没带就是戒不了，所以整句应该很好理解。朋友抵押，乐没带，朋友毒品上瘾，朋友吸食毒品戒不了。下一个例句是抵老纳，ครอบครัวพังติดเหล้าหนักครอบครัวพังติด的第三个用法一样是上瘾或是沉迷，那เหล้า呢就是酒精，所以ติดเหล้า就是酗酒，酒精成瘾，酒精上瘾。那หนัก呢是形容程度，很严重。ครอบครัว是家庭或是家人的意思。汤有很多意思，可以翻成倒塌、坏掉、毁掉都可以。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ติดเหล้าหนัก ครอบครัว พัง酒精上瘾，家庭垮了，家庭毁了。那我觉得你也可以翻得严重一点，就是说家破人亡也可以。好，那以上就是ติด的第三个意思，对什么什么上瘾或是沉迷的意思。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 did 的最后一个意思，是罹患或是得到什么什么病。那给的例句是 did 车 HIV did 车 COVID-19 did 车 HIV did 车 COVID-19。 好， did 是感染，那车是病毒，所以 did 车 HIV 就是感染到艾滋病毒。Did 车 COVID-19 这个应该就很好理解，就是感染了新冠病毒。好，第二个例句是 Did 罗包完 Did 罗马人 Did 罗包完 Did 罗马人。好， Did 一样是感染罹患的意思，罗是疾病，包完包是尿液的意思，那丸是甜的，所以若包丸就是甜的尿，就是糖尿病的意思。好，所以 did 若包丸就是得到了糖尿病。did 若马林，若马林是癌症的意思，那 did 若马林就是罹患了癌症。好，所以
刚刚那个就是 did 的第四个意思，感染或是罹患的意思。好，那以上就是我选出来的 did 四个比较常用的用法。那以上就是这一集 did 的所有例句内容以及讲解。一样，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心得或是指教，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及频道，别忘了帮我按赞、订阅跟分享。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咯。 Kopkumakab， 萨瓦迪卡。